秀，年年金嫂那优秀。边水天梯那管天波影，给背在孤单。先欢迎呢我们的蛙贵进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我们的蛙贵说期待哈，我个人也很期待，因为呢很久没有整本读了哈，我也不知道呢是否会好哦。来欢迎我们的脾气呢小蘑菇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再来呢也欢迎我们的小秋哦，哇，小秋今天也很准时的上来，掌声鼓励鼓励。今天的特别节目哦，大家都非常的期待。再来也欢迎我们的 JES 大大哈，国外的朋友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Welcome to Taiwanese Opera。那呢，欢迎收听呢台湾的歌剧，我们的歌仔戏哦。我们皮基尔小蘑菇呢也与我们的蛙贵说晚安哦。稍等大家呢进来的过程当中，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先来聆听一下一路打金枝的 CD 专辑哦。等一下呢，你们就会听得这个耳熟能详了哦。等一下会听到全本戏哦。感恩大家，我们先来聆听一下 CD 专辑。一道香槟摇满城，尊心加倍不将你敬。感恩我们的晨晨分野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然后呢，大家都已经帮我按赞哦，哇，不用催票呢，自然就有票了，真是太棒了哦。再来呢，我们先来聆听一下电台的歌曲。等一下呢，我们一路打金枝的全本戏就要上映咯。当然呢，在这当中我会适时的呢跟大家打招呼，会一个段落一个段落呢停下来来聊聊天。我们先来聆听一下呢我们的七字调，感恩大家。欢迎收听武汉的电台，准时8点，互恁笑嗨嗨。
无雅是为凊彩，文化推动恁同齐来。福气不断，福运来，戏剧新闻啊，保你知。歌语传唱啊，都自在。戏剧传承，又表我亲手栽。平安顺心，吉祥感恩，欢迎您收听雨涵的广播电台。欢迎大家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今天是我们的特别节目哦，我们的元旦特别节目哦。当然呢，不外乎先要来播报一下呢我们明天的气象。等一下呢就要来全本戏咯。我来看一下呢，脾气呢小蘑菇说这个淑芬呢在我旁边，你们约见面吗？在咯，拍拍手。她是我女朋友啦。原来如此呀。我们的小秋说呢，哇，听到音乐呢，很想跟着比手势哦。那当然是没问题啊。有空呢，欢迎呢来到雨涵的广播电台，不论来上节目也好，也可以呢，我们互相的切磋来聊天哦。我们先来呢播报明天的天气预报咯。哇，这几天呢，台北的天气一直在降雨，但是呢，不外乎明天还是逃不过，所以说呢，明天台北的天气呢，一样有50%到20%白天50%，晚上20%，所以说呢，大家台北的朋友呢，记得携带一下雨具哦，雨衣、雨伞要记得带。那呢，我们台中以及台南的朋友呢，明天的降雨几率0%。不外乎呢要讲到呢昨天跨年夜呢非常嗨的地方，也就是我们的台东地区哦。台东地区明天的降雨几率呢大概在20%左右，所以也这个恭喜一下这个台东的朋友。不止呢有这个最嗨的这个跨年场呢，明天的降雨几率呢也低低的而已只有我们台北北部的朋友呢要注意呢，可能会微微的降雨这样子。等一下呢要来这个要有罐头的声音哦，你是说这个这个掌声吗？是这样吗？等一下呢要来播报呢一路打金枝的全集戏哦。感谢呢我们的小秋说谢谢你的气象预报，也感恩我们的小秋。感恩大家今天上来哦，前几天都有跟大家做个预告，也就是呢，今天呢是我们的新春这个元旦的特别节目哦，要来一怒打金枝的全本戏，欢迎收听一怒打金枝。春阳光保持十相守，心不快惜无理由，为爱多做几拜寿，延年今少老优秀。
紧紧，甲伊过爱结连连，心情令人享富贵。金冠八百心相牵，头顶皇冠变水，金佩乐冠金宝印。我嘅背在伊何等好马伊回归，新兵公主，军内正是我的名。金鸡玉桥出身帝王家，老君得应贵爱我驸马，才互因爸囝高官显彰好名声。哼！早你看我前去拜寿，行大礼，左手右手毋敢将礼陪。老军队时将头家，贵爱呀贵爱，毋通嫌家想要趁红杯。太子今朝领红兵，贵妇替君王守礼亭，唯独公主君。尊幸驸马怒会满心兴，气恼成兵，叫万姓。哎呀！尊神家爸保重礼敬，行所笑我老君得应，恢复罪义论分明，我红定山林惊喜。小小红定，哎呀你呀，困在道边，遐尼情形，不由贵爱红回应。哟，驸马。老去将将为何来？爹娘70双寿宴失败，心不缺席，互人会意猜。身体健安，且驸马你着爱谅解，并非故意，毋通乱心怀意。你假扮在府，我早知是真是假，你既也了解。区区小事，依我同路，就不应该哦。公主啊，世上何定啊？是贵大，虽然为尊。甘在，兄弟君亲属
要招牌，滚在心上，你敢不知？哎呀，在家好表啊！对你的听声，高贵公主犹如天上星。出家了，你对谁人尊敬？生病公主对我来爱说明。驸马，凭你的身份甲地位，有幸带我金鸡玉叶帝王礼，全靠你家照一摆荣华加富贵。我只是无去拜寿礼仪，安怎插伫你的目，也是顶着你的位？生病，你他贵为，你他既为国家的新妇。尊敬公婆是恁家爱做的代志，愿定寿诞的家己，默默把官坐到位，将为兄嫂心想又成对。你无去拜寿太离戏，我单独一人上去开。哎呀，嘛你身边唔知礼仪甲念体，你敢嘛我唔知礼仪甲念体。我等到要坑你，倾吐圣贤诗。我请你立强享富贵，你我毋是一般的夫妻。我红点金鸡，你抢了晓手机，毋通伤看重你家己。安怎？总毋继续行？歹势哈，总毋照行，检讨是。一回，嗨呀！秋难改，中心事随人知，夫妻。哎呀！已经上水七十，相守将人笑海海，相亲相爱，以爱君对心。行百里啊，实在太乱来。我会有何受亲像姑娘，羞愧又分开。行行计，巧妙我无悔，注定悲哀。一步迎春选骄我自带，往下成现海，过牛麦。冤家当尊啊，当心抓住财，精心将将成地台，何言论理何以在？何以来拜解？公主，
安禄山当年犯境界，奋勇南征北讨，建功到四海。阮爸囝心中何其大同的未来。你是公主，又是媳妇，回府拜寿是应该。为国征战又如何？早前之事讨功劳，我气势凌凌，你奈我何？我若飞天，也要比我地位高。国家宝藏稳重如山，父子兵美名天下传。互恁理查，阮这在金銮，不准公报，你敢心安？一派公言是诽谤，写功劳你才碰风。恁爹甲你这强讲，要是君王最难当。金銮阮爹无爱坐，才让恁李家管天地。过海无爱甲你来相争，免在我面前穿迄个官大鞋。过海条条有理，你分明有叛国意。大言辞对我上殿秉君王帝。哈！你敢扇我嘴巴？公主，不是，请你听我辩解呀！反抗之时，山来无势力，并开故意出手来打金鸡，免强事假大理。驸马，就是爱我原谅你，你得完成我的条件哦。什么条件啊？向我行军神的礼仪。方才是骄蛮不将公保敬，现在是我失礼爱压头将礼行。罢了，夫妻之间何必将私野争，害我今日将好事停。哎呀！强行逼我将军神礼来拜，我并非条件，将伊塞卡死手，是我不该照做将命，夫妻才能再和谐。公主啊！今日成人，这是你的错，本宫有冤要告状，你又能奈我何？照品照行，我拢有照做，看你过爱，连来啰嗦，带你去顶。你啊，做行怎不啊？对你啊，对你来量情，我不量情。你敢动手，甲我拍，哪有这么简单？放你煞，想要造反？既然互我知影，本宫就要闹交互你袂受伤。过来，心头怒火气，我心将你来教死，你给我等咧！怕你唔知你，唔知意，今日就要请你食竹笋炒肉丝。你要做啥？我要教死你！你自首！心惊胆战化过爱，哪敢当手只看卖，心病
做事想晓摆，我定定打落逼你上地界。台东名做万金之躯，山岭阿头来认输。哎呦，来这么跳！当着我是拍金赛虎，你不免闪避，无通存救。对我兄弟的美国人，你别插话乱讲，咱都无可能通参详。驸马今日上盖用，三打金鸡不通用。观众，你有想要看无？哇！快来，你太过分，200刀我敢无够？恁真歹心，唔让我走，我要亲嘴打掉头，互恁过家翻本草。你还阁唔知悔改？想要看，搁我一摆扑啊声！呼！观众热烈扑啊声，金财宝满大厅，三打金鸡假是你这只狐狸精。过来小心，互你掉车囝。公主做事你不明，因说互人心头硬。当酒假死啊，医生病，大好饮调心不惊。驸马小心，无情意，因为爹娘啊，望千里，红红边啊冲了去。军队起灵啊来吃开，大水风管难消气，听歹八宝紧受意，驸马无讲是情义，并昂然挺意。整本戏唱完了，观众有好看无？原本是要一边唱呢，一边停下来跟你们聊天的想一想，觉得说呢，我整出呢一次把它唱完呢，比较精彩一点当然离舞台顶呢，咱呢一边直播一边吹所以吹了给较紧无这原本这原本是30分钟以上的戏啦但是呢我在吹比较快一点点，让它在20分钟内呢就把它唱完，好听我从头到尾来看一下大家的留言刚刚有冲到很多人感恩大家不管呢新旧朋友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只一个人诠释，所以说呢比较有不足的地方，有念错台词的地方当然呢因为整本戏我要翻阅，这样子比较快一点点。再来我来看一下大家的留言哇好多人我放个音乐，不然没有背景音乐今天呢没有准备什么这个新闻内容跟大家分享，那呢就来看一下大家的留言大家呢有人冲到100多人的啦，也有冲到200多人的啦，然后呢大家掌声鼓励的，也有我们的小秋说呢男腔女调呢这样子转换自如真熬感恩我们的小秋。
哇，再来呢，冲破了246人哦。这个呢，陈晨芬说哈，扇子拿出来耍，但是呢，公主哈这一出没有拿扇子，改天有机会哦。感恩大家的加油鼓励哈，有我们的陈晨芬，有我们的蛙贵，有我们的KAKU 大大，还有我们的淑芬姐，哇，大家呢，还有我们的这个张妙佳哈，哇，越来越多人了，还有我们的秀秀哈。感恩大家！这一出呢是这个一怒打金枝的折子戏。什么叫折子戏呢？就是在舞台上演这个30分钟啦、20分钟的小戏这个叫做折子戏啊。等一下再补唱给大家听啊大家呢今天有好听的有没有？等一下一一来跟大家打个招呼感恩，先让我喝口水。应该没有人想要再听一次了不要跟我讲说等一下再来重听一次呢，这样很累呢。再来呢，先欢迎我们刚才不止我们的蛙贵上来，陈晨芬呢，以及我们的皮筋的小蘑菇，还有我们的变换鱼 JES 大大还有淑芬姐，感恩。再来呢，不止我们的小秋，我们的美玲也有上来再来还有很多的好朋友哦再来 KT 大再来还有我们的 ELLY 大大，他说好精彩哇，好棒哦。再来呢，还有我们的妙佳，还有秀秀，感恩哦。今天呢，没有准备什么样的内容啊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呢，前几天有跟大家分享说这个上礼拜呢去到鼓山这一场日照中心，哇，他们很热情的有一个呢唱这个乞丐调的时候有打赏，所以呢我准备了一个这个香包，里面装满了曼陀珠，哇，这个好棒哦！他呢互相分享，他跟他旁边的这些左右邻居做分享，所以呢也给他一个掌声哦。再来跟大家聊聊天。那呢，你们有什么想跟我聊的，你们跟我聊，还是说呢，想要再听一次我也可以再唱一次，再唱一次，差不多9点了我们可以再唱一次的来，赶快出个声音呢，让我们知道一下不然呢就要再听一遍这个一怒打金枝哦再来呢，今天呢是我们的新春特别节目所以说呢，刚才诠释了一怒打金枝的全本戏，也别忘记我们每周一呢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所以呢，别忘记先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那呢，如果没有人聊天的话，我们就准备要再唱一次哦。再来提醒一下大家呢，明天北部的天气这个台北地区50%，那呢，晚上的时候呢，在台北的地区会20%啦，所以说呢，白天记得携带雨具。我们的中南部呢，降雨的几率0%，还有我们的台东地区的降雨几率呢，大概在20%左右。所以说呢，只有北部比较小小的危险一点点。北部的朋友呢，记得携带一下你的雨具哦来，线上的朋友呢，有没有什么话想说的再来呢，这个小乐说今天太热闹了，掌声鼓励。再来也欢迎我们的小可爱，掌声鼓励。再来呢，我们的蛙贵说今天太精彩了，好好听有没有新进来的朋友刚才没有听到前面那一段的我们等一下再一次，再给我一次机会希望会更好一点点，好不好？我们呢再听一次一怒打金枝的全本戏好吗？让我喝口水，我们再听一次现场版本应该是比较不一样的
哦，感恩我们的小秋哦，非常的体谅，感恩你。我怕呢，会有一些朋友刚进来哦，没有听到刚才的这个唱段，再听一次会不会太累哦？好像有点。再来呢，小可爱说呢，这个能听唱哦，一定也是很好听的哦，感恩我们的小可爱，掌声鼓励。能唱全本我们更喜欢哦。好，来再来听一次哦，一怒打金枝的全本，应该没有太大的失误哈，因为呢又要掌控这个控盘，然后呢又要掌控电台的这个音乐了哈，希望是好听的。那呢再让我们听一次了哈。欢迎收听今下暗的戏，一怒打金枝。弘扬广播七十享受，幸福快乐无理由，归爱多做几拜寿，年年今少老优秀。quân đuôi hong ca chiến kinh đi khờ bi hong tiếng kinh kinh cả y cùng ấy kia liền đi nở tiếng quy kim toàn ta bơ xin xiao phi thao tí hong quân bình suy kim thế đỡ cuốn kim bòi qua cây bé dành đi khổ đàn hô mai huệ cô新兵公主，军内正是怪名，经济又叫出身帝王家，老军顶快爱我驸马，照因白囝高官显将好名声。哼！早你看我前去拜寿，惊大礼，做事优秀。唔敢将礼赔，报军队时将头家，怪爱呀怪爱，唔通严家想要趁红杯。太子金雕领红兵，贵妇替君王受礼听，唯独公主姑。顺行驸马怒会满心兴，一闹性病叫百姓，
新家白不将你敬，听说笑我老君敌因，恢复罪义论分明。太阳我红顶，怎能惊伊笑笑红顶？困在道边，遐尼情形，不由过阿姨讲红花的影。呀，驸马，那去将将为何来？爹娘70相收，宴失败，心不可失，互人毁遗财。身体健安，这驸马你着爱谅解，并非故意，毋通乱心怀疑。你假扮在府，我早知，是真是假，你也了解。区区小事，以我动怒，就不应该哦。公主啊！世上何定啊？是伟大，虽然为尊。你甘知？天地君亲事啊，着交代，君在心上，你敢知？在家好表啊，对你的听声，高贵公主犹如天上星。出家了，你对谁人尊敬？生平公主对我来说明，凭你的身份假地位，你想带我紧紧要求帝王礼，全靠我李家照即卖荣华加富贵。我只是无去拜寿礼仪，安怎藏伫你的目，还是顶着你的位？生平，你当贵为国家的新妇，尊敬公婆是恁家爱做的代志。愿定寿诞的家期，步步把关坐到位，将为兄嫂成双又成对。你无去拜寿，太离奇！我单独一人上去开，并非我过爱轻视你，嘛你生病毋知礼仪教念起，哼！你敢骂我毋知礼仪教念起？我颠倒要坑你，倾吐圣贤诗。我请你立功享富贵，你我毋是一般的夫妻。我红红点金鸡，你抢了迄手机，毋通伤看重你家己，怎毋照镜检讨是亦非？哎呀！秋难改，中中心事随人知。夫妻何害呀？已经
上水七杂双手将人笑嗨嗨，相亲相爱。以爱君对心行百里呀，实在太乱来。我会受亲像姑娘，受开又分开，红给巧娘啊，无悔注定悲哀，一步迎春山骄傲自大，往下成现态，过古迈，冤家当尊啊，当心怎子彩，精心渐将成地大，何言伦理何以在，何以来拜解？公主，安乐山当年还境界，分用南征北讨，战功到四海。阮爸囝尽忠，何持大同的未来？你是公主，又是媳妇，回府拜寿是应该。为个征战又如何？杀前之事他功劳，我气势凌凌，你奈我何？力量飞天，也要比我地位高。国家宝藏稳重如山，父子兵美名天下传。互恁李家阮这在金銮，不准公布，你敢信咱？一派公言是诽谤，小小功劳你这捧红，真正甲你这枪讲，表示君王最难当。金銮阮爹无爱坐，才让恁李家管天地，过爱无爱甲你来相争，免在我面前穿迄个官大鞋。过爱条条有理，你分明有叛国意，大胆言辞，比我上殿，免君皇帝。哎呦！你敢生我嘴巴，公主，不是，请你替我辩解呀！反抗之时，山来无势力，并非故意。出手来打金鸡，不免强势假大理。驸马，若是完成我的条件，本宫得当原谅你哦。你听看卖，什么条件？向我行君臣的礼，方才是骄慢不将公保敬，现在是我失礼爱阿头将礼行罢了。何这之间，何必将事业情，害我今日将好事停？哎呀！强行逼我将君臣礼来拜。我并非雕工，
将伊使卡西西手，是我不加去叫做将命，夫妻才能在好下去。公主啊，今日成人，这是你的错，本宫有缘要告状，要有人来发贺。照片照行，我拢有照做，看你过爱，免来啰嗦。带你给你爹，你呀做行，怎不啊对你呀？对你来量情，我不量情。你敢动手，甲我拍，哪有这么简单放你煞？想要造反，既然互我知影，本宫就要留到你袂受伤。过海心头怒火气。我心中你来教死，你我等你，怕你唔知你，唔知意，今日就请你食竹笋炒肉丝，你要做啥？我要教死你，你自首。心惊胆战化过爱，大家当手。看卖，想兵做事，想晓败，定调打落，逼你心地改。大当名做万金之躯，怎能阿头来认输？哎呦，太真了的呀！当着我是拍紧师傅，你免闪避，无通存救。贵爱我上殿变故弄，你别插话乱讲，咱都无空间通参详。驸马今日上解用，三打金鸡不通用，观众你有想要看无？哇！贵啊，你太过分，两摆斗我敢无够？恁真歹势，唔要互我走，我要亲嘴甲顶头，互恁过甲满门抄。你还阁唔知悔改，想要看，阁互我一摆扑啊声！观众伫咧扑啊声，金财宝满大厅，三打金鸡，假是你只狐狸精，过来小心，互你掉车囝。公主做事你不明，也是互人心头用。当朝假死啊，已生病，待何恁好心报警？驸马小心，无正义，敬畏爹娘啊，望千里。红红笔啊，冲了去。军队机灵啊来吃开，大水风管难消气，听歹八宝金相依，驸马无讲些情义。并个望言听义，
好，真正无声啦吼，敢有好听？我看到吼，下骹佫有咧卖烟尘的啦吼，啊，佫有咧卖饮料的啦，看遐尼厉害安尼吼。啊吼，来一个即个啊，好糖一个敢好？休困一个吼，我等下来读大家咧头只拍啥物字哦。好来，我来看一下哈。感恩大家上来，我有看到呢，我们的蜜蜂大大也上来咯，掌声鼓励鼓励。再来呢，我来看一下哈，大家的留言。我们新树师兄呢，第一次哈看到这个 YouTube 呢，帮你推播，感恩我们的 YouTube。再来呢，哇，这个呢，陈晨芬说哈，谢师兄今晚主播唱得很棒哦。刚刚呢，已经唱过一次了哈，这个刚才你们在听到的是第2遍了啦哈。再来呢，哇，这个呢，小可爱也称赞了，感恩我们的小可爱。以及呢，我们的伟成上来了哈，跟北极的 N 城，然后还卖这个香肠，还卖饮料哦。哇，这个呢，新书师兄说呢，这个台词怎么背的哈？因为呢，这本剧本是我自己所写的，所以说呢，相对的好背很多哦。但是呢，明年度呢是请人家所写的单色闭环跟城市美反间，这可能呢就要花一点心思所背哦，因为不是自己所写的，可能没有这么多的印象哈。再来呢，这个呢，燕秋说哈，上星期2呢看过雨涵老师的现场表演小蛋的身段表演哦，太精彩了，感恩我们的小秋。有缘我们才会来认识了哈，还有缘呢，可以看到现场的，也欢迎呢我们的小秋哈有机会一起来上电台，甚至呢来家里做客哦，来聊聊天。再来呢，我们的 B 大我们的蜜蜂大大呢，今天比较晚上来，因为牙痛迟到，我知道，还去了医院拿止痛药，对不对？没关系，那呢，你等一下可以听回放影片，因为呢2次唱的内容一定有一次好，一次比较坏啦哈，所以说呢，你可以2次都听，那呢来比较看看，这样就对了。先欢迎我们的蜜蜂。再来也欢迎我们的忍者哦。我们的伟成在卖这个香肠，然后呢，这个1支35，3支100敢没想秀啊？有没有这个大肠包小肠哦？无你嘛加卖一下这个冰淇淋的嘛，卖一下鸡冰的还是要鸡蛋冰爱加卖啦，安尼咧钱才赚的多，安尼的意思啦哈。再来呢，我们的新树师兄呢演久了，不知道呢角色会不会错乱哈？当然会啦哈。再来呢，自己灌的比较便宜哦，原来香肠是你自己灌的哈。然后有些人说呢，有毒哦，吃了像中毒一样停不下来，够被打钱啊呢。感恩我们的小秋的拍手，以及呢这个忍者说好厉害男女2个版本，感恩我们的忍者，还有很多你之前只会上新酒店哦，没关系啊，不然下次也学个这个 gay out 啦，不咖喱蓝调调啊那样。我们的 SIN 大大呢说唱得真好，感恩我们的 SIN 大大。如果呢没有从头听到尾的朋友也欢迎听回放影片，可以听到2次的版本，会非常的不一样了哈。你有喉糖，但不能拿给你，距离太远了。有啦，我自己有喉糖哈，而且呢我自己这里还有准备这个巧克力。
今天呢，去到日照中心我给他们装了这个元宝的巧克力，装了5颗，代表着什么呢？代表着5福临门。5福临门有什么呢？第一就是寿、富，然后呢好德，然后康宁跟我们的善终。什么呢？就是寿呢就是长寿，富呢富贵，那呢好德就是有好的品德，康宁呢好的身心灵，好的健康的身体，那呢善终呢我们当然希望自己无病痛的离世这就是5福临门也送他们呢这样的福气再来伟成说这个香肠呢烤来不及了要请员工了那要记得这个香肠要用这个牙签搓一搓比较好烤啦这个油呢滴到这个木炭上呢，这个火会比较大比较快就烤好了这样子。然后老板我每天都会来，然后随机给我几只，然后呢记得每天上来雨涵的频道取货哇，原来如此没错，我们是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也欢迎呢大家今天上来2026年的第一天，哇，元旦的特别节目是否好看呢？感恩大家呢上来聆听这个一怒打金枝的全本这个折子戏30分钟的戏。我是呢主持人钱蛋雨涵，那呢在舞台上由男生去扮演女生角色，这个叫做钱蛋我们的 KOU 大大说呢，中国还是日本的，是不是这里呢是这个 Taiwanese Opera， 台湾的歌仔戏还可以叫 Uber 那 Panda 可不可以感恩大家呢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先来听个空咒，等一下呢唱唱歌曲，再来呢我们要来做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也感恩呢今天我们的鼓山区我们的常见日照协会，我们常见照顾协会的照顾让这一些长辈族群来聆听呢我们的新年好话4句联。今天不止早上上课，下午回来呢我还录了一集 Podcast 节目，那呢晚上你看这个一怒打金枝唱了2次应该是蛮精彩的啦听个空咒，等一下呢来唱个歌曲，我们来做腹式呼吸法感恩大家呢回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来唱一下传统曲调，我们的7字调，用我们的新卡北北照3关，细盆牡丹白细微让大家呢听得耳濡目染一下先来聆听这首7字调。新卡北北照3关，解我所有的中原。放下西凉是无人管，一心只想保全。四盆牡丹白丝围，
来撒个啊，来当了罪，当了灰心啊，会交亏。这是呢我们传统的七字调哦，用这样子新卡北北照三关，该话所以回中原，四盆不担百事威，无风无雨会未开，唱给他听哦。感恩大家呢今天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每周一呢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不止呢告诉你这些戏曲的小知识，也可以聆听呢明天的天气预报，还有呢今天的即时新闻那呢今天是特别节目，所以说呢来唱这个一怒打金枝的全本戏，感恩大家的聆听。然后看到大家呢，这个伟成说要不要办个 VIP 你看他要不要办个这个信用卡了以后用刷卡了这样子。来，我们准备要来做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哦。那呢，我们的伟成会帮大家做这个地板的清洁，会扫地一下下说所以呢，这个脚抬一下这样子再来跟着我的声音一起吸气，吐气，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我们现在呢要来观察自己的气息哦，不论呢在鼻腔间、在喉腔间、在胸腔、在腹部，甚至贯穿到脚底，甚至贯穿到脑中，我们来做这样的腹式呼吸法，也观察一下呢自己的身体呢有没有哪里不舒服的地方。跟着我的声音一起吸气，吐气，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我们来感恩3件事情，不论呢今天在工作当中对待你的主管，对待你的下属，对待你的这个同事之间，甚至呢在家中呢对待你的长辈，对待你的小朋友，对待你的兄弟姐妹，甚至呢在这个超商啦，对待超商的店员，甚至呢扶这个老人过马路啦，还是说呢这个警消义消啦，帮忙指挥交通，我们都来感恩3件事情。我们先来感恩的第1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感恩第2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感恩第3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你是否呢也感恩了3件事情呢？感恩大家呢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别忘记呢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也感恩呢我们的小秋说好听，今天郑老师辛劳了，感谢你，也感恩我们的小秋。再来大家真的开始来订这个烤香肠了啦我看你咧安尼就不用的安尼就对了记得呢我们的伟成每天要上来卖你的烤香肠也欢迎呢我们的猫狗天堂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以及呢我们的 JOHNN 大道哦。如果没有听到的朋友，记得收听这个回放影片哦。
也感恩我们的管理员，我们的王阿贵说哈，雨涵今天辛苦了，唱了2遍的折子戏哦，没错，感恩大家上来聆听。再来呢，因为有我们的猫狗天堂上来，所以说呢，我们唱一小段这个都马调，欢迎一下我们的朋友上来唱呢，我们1分半的都马调哦，感恩大家。强行逼我将军身体来拜，我并非雕工，将伊塞脚洗洗手，是我不介意，叫做将命，夫妻才能再和谐。今日成年，这是你的错，本宫有缘要告状。你有灵来我好，照拼照行，我拢有照做，劝你过爱，恋来啰嗦，带你行行做行，全部对你对你。来量情，我不量情。感恩我们的星辰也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要收摊的时候呢，就要越来越多了，然后来再来一首呢，我们的花娇艳以及凉月之歌。鸳鸯广播7集相守，心不快惜无理由，归爱大祖去拜寿，延年今宵老优秀。见见，假意故爱给连理，心真凉落偏富贵。抱歉哦，还卡痰。冰水见体乐观，见破衣，我家要在孤单，好买回归。抱歉哦，刚才还卡弹了一下，抱歉哦，很好的唱法哈，感恩我们的忍者，以及呢我们的蛙贵哈说雨涵辛苦了，感恩我们的蛙贵。
然后呢，我有看到哈，感恩我们的弃妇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啊，刚刚呢，有唱2遍哈，这个一怒打金枝的全本戏，所以说呢，等一下呢，这个回放影片呢，也欢迎大家收听。然后呢，我们的伟成说哈，如果有出摊的话呢，这个谢谢老师好听的声音哦，感恩我们的伟成。感恩大家。那呢，我们我们的这个小秋说哈，郑老师辛苦了，我们大饱耳福哦，感恩你。不是大家都吃这个伟成的这个吃这个香肠吃饱了是不是？感恩哦，来，我们呢明天再继续上来聆听这个雨涵的广播电台。哇塞，怎么卡词咯？欢迎大家呢，明天晚间8点钟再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明天8点再会喽。看卖，什么条件啊？向看见本身的意。感恩我们的蜜蜂大大跟大家说晚安，感恩我们的蜜蜂大大，也感恩呢我们的小秋说呢，老师今天太多人按赞，还有很多人呢上线来观看哦，感恩我们的小秋的祝福。以及呢，我们的伟成说大家明天见这个摆摊就是随机的了原来还有这种随机出摊哦。再来呢，也感恩我们的蛙柜，我们的管理员，感恩你哦，没有你呢，这一台真的没有这么多的福气，也感恩我们的蛙柜。大家晚安，我们明天8点再会喽。手甲我拍，哪有这么简单放你煞？想要造反，既然互我知影，本宫就要闹甲互你背受山。我的心头怒火起，决心将你来教死。你给我等下，怕你唔知理，唔知义。今日请你食竹笋炒肉丝。你要做啥？我要教死你！你自首！真正当前看对爱，大家当手只看开。想要做的事，想要办，不要打落，并你心地。因之苦，带着阿头来认输。哎呦，来这么疼！当着我嘛是拍肩赛虎，定面相片，我当寸金。
的插话乱讲，咱都无空间通参详。驸马今日上佳用，三打金鸡不通用。观众，你有想要看无？哇！乖啊，你太过分，2摆打我敢无够？你真歹心，唔离互我走，我要亲嘴甲惊头，互你过甲我文草。你还阁唔知悔改，想要看的，搁我一摆扑啊声！观众热烈扑啊声，金财宝满大厅，三打金鸡假是你这只狐狸精，过来小心，互你着车镜。公主做事理不明，言随互人心头硬。当手假死啊，医生病，大好nim天哦，心无病。驸马小心，莫将面，因为爹娘啊，望千里，风风翻飞啊，冲了去，分泪去灵啊，来吃亏。大水风管难消去，也歹白宝金收伊。